所以咱来关心，伫宜兰五街的一间食品工厂，昨天下晡发生氨气外泄的情形。消防人员是唔敢大意，穿 A 级的防护衫，出动机器人来断水，加在是无人伤亡。初步怀疑讲，可能是这管线伤久啊破去，氨气才会流出来。目前已经下令业者爱改善，下看改善的情形，再来讨论敢是要裁罚。一楼厂房内面规拢是白色的气体，救灾人员穿 A 级的防护衫入去厂房抢救，救灾机器人也一直向厂房喷水。最近伫宜兰五吉乡的食品工厂发生氨气外漏，氨气是从某个工厂的机房外泄啊，那我们立即布线，而且派遣我们的消防机器人，针对这个氨气外泄的这地点涉水抢救。昨下昼4点半，现场的人闻到氨气的味，赶紧通报。消防队加环保组都在应变队赶来现场，看水线喷水，2点钟后，甲漏气封起来。要求我们那个厂商的负责人到了现场了，那我们派我们消防同仁两名，穿着 A 级防护衣，以及我们这个管理人员穿着 A 级防护衣，到了那个里面了，大约在6点40分将这个氨气的制止阀关闭。食品厂的员工一时疏散，无人受伤，也无人伫咧内面。昨暗7点5检测，确定氨气的浓度已经降到无危害。初步研判可能是管线牢固破损，才互氨气流出来。已经勒令业者改善，伫咧调查改善的情形了，再搁看是毋是要罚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